那天你找我谈心，阳光下看到你羞涩的表情，并没有太多的话语，可我已经意识到这段感情。我们一起坐在咖啡厅，我们一起吃你爱吃的冰淇淋，我们是对方最美的记忆。你挽着我的手臂，幸福地走在人群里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。谁要欺负你，我就站出保护你。就在一起，一生相守不弃。就在一起，谁都不许说分离。这段恋情是上天给予，会让我们成为这个世界上最美的情侣，会让我们成为这个世界上最美的情侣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好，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情感疗愈团的老师有哪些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歌手白小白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作家陆琪。爱情是生活的科学，所以要好好恋爱，好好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严品红。爱情真的是要相遇才能产生爱的火花，然后用科学的方法去经营，就会收获美好的爱情。大家好，我是雷鸣。我们相爱的时候，要更多的考虑一下家里那个宝宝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曲伟。爱情当中不仅要有相思，更要有反思。又要有相思，又要有反思，又要讲科学，最重要的还是在一起要好好的去运营啊。那今天我们的这个嘉宾朋友们，他们遇到了怎样的困惑呢？有请我们今天的两组嘉宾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李先生，45岁，来自山东，企业职员；单女士，42岁，来自山东，无业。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他就是家里的王，一言九鼎。他就是服从者和执行者，打工还有工钱呢。我在这个家里就是费力不讨好。他就爱唱反调，不信自己老婆，信外人。你希望对方怎么改变？多给我一些空间，多给我一些男人的尊严。我就希望我们能多沟通吧。这是家里的女王啊，听起来啊，这丈夫现在不干了，要揭竿起义了。说说具体的情况吧。我们两个是婚介所相亲认识的，时间不长我们就结婚了。结婚之后发现三观不合，然后生活习惯也不一样。她在家里就是一个女皇帝，上管天下管地，中间管着呼吸空气。晚上我睡觉的时候可能会打呼噜。记得有一次我吃完晚饭在客厅沙发上睡着了，忽然间就一盆水就泼过来了。我当时那个气我就急了，我说你干什么呀？他说我吵得他什么都不收拾就坐这睡觉。我说我休息一会儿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他就不愿意了。我打断一下啊，就是我这个老公打呼噜呢，确实声音比较大，我感觉他已经严重影响到我的睡眠了，并且我们两个人自从结婚呢，就没有在一个房间里睡过觉这么多年。因为他的声音，第一是确实很大。那一天呢，他下班回来以后，当时我还在哺乳期嘛，我是希望我的老公下了班以后，可以和其他的爱人一样，帮我干点事情，或者在我旁边陪我说说话，拿拿衣服。他却没有，回到家呢，一下就躺在沙发上就睡着了，呼噜声震天。当时呢，我确实也是没有管理好情绪啊，拿着一碗水呢，就是吃饭的碗嘛，直接就浇到他脸上了。然后我也尝试过忍受改变，比如说让他侧着睡啊，或者我忍一忍啊，或者戴上耳塞啊，都不行，都不行，或者是我先睡着，然后他再睡啊，都不行。那你就知道都不行了，还拿一碗水泼他脸上，这也改变不了什么呀？当时也是，确实也是生气了嘛。当时因为他在哺乳期，可能荷尔蒙什么还没调整回来。对对，当时也确实也很生气。那这老公怎么应对的呀？这一碗凉水泼脸上，吵起来了，然后我就上厨房去收拾那些碗筷。
我越想越生气，我就都摔了。后来我也想这个事儿，他在家里为什么这么强势？就是因为这挣钱比我多2倍，挣钱多他就能这样吗？问题他不是这一次啊，上一次他半夜里他喂奶，我睡觉了，他睡不着了，他踹开门把我叫醒了。为啥踹门叫醒他呀？我们那个小孩吃奶吃到2岁，我都晚上没有脱过衣服睡觉。就感觉一起来要喂奶嘛，接着要哄他或者换尿布啊什么的，一脱衣服一穿衣服会着凉，我就害怕传染给孩子。我觉着我真的是过得很辛苦那段时间。我希望我的爱人，我的老公，哪怕是不能替我哺乳，也会我哺乳的时候起来帮我倒杯水或者拿衣服，或者是陪陪我。但是呢，他就在那个房间里一直睡觉，呼噜声还震天。我当时说实话，我有点不太平衡。打呼噜自己是控制不了的。雷老师打呼噜吗？不打，但是我有这么一种情况，就是如果我特别累，我身边有一个人睡得特别香甜的时候，我心里就会不爽。对，如果他睡着没声儿，还好；如果我特别累，他在那睡得很爽，呼噜还震天，我就咬牙。他就是之前睡觉的时候呢，我也录过一段声音，你可以听一下，他到底是什么样的声音，我是不是能忍受得了？啊，听一下。嚯！还行，不是那种最惊心动魄的，最惊心动魄的那声，你老担心他下一口气上不来。没了。对他这还算均匀。哎，男同胞们啊，你们睡觉接到过妻子的投诉吗？不是，首先啊，我打呼噜。你这么瘦还打呼噜？这跟胖瘦有关吗？但是我不知道我呼噜是多大，我老婆没给我录过音，但是我肯定是打。但这事儿其实说是一小事儿吧，但也挺大的，因为每天要真在一起生活哈，这的确是要克服的。但我可听说很多夫妻啊，因为老公打呼噜，一旦老公出差不在的时候，妻子还没这呼噜声还不习惯了，他还嘲笑我呢。他从所有的亲朋好友面前都嘲笑我，说我小铃铛打呼噜王，我的呼噜声音隔着30-40米都能听得到。妻子，我问一下啊，有时候打呼噜呼吸障碍，它其实有可能会出现一些危险的，你考虑过这个层面吗？考虑过，带他去过医院，他是说这个地方有一个这叫有个什么腺体肥大，好像是这样说的。当时建议呢他去动手术，完了以后呢，我的老公呢他就是很害怕。我有同事他们有做过那种手术的，术后1年又恢复了。对，许长牙。这种情况没用，我也用过偏方，都试过。哎，那你俩在家吧还能分房间睡，这要出去旅行啊、玩啊什么怎么住啊？我们一般出行都订2间房。这只是生活的一个角度，但是咱们那么多夫妻，有很多我估计打呼噜很响的，也能把日子过得踏实喽。您2位的问题应该不止于此吧？他当然不是因为光打呼噜啊，他管得太宽了，连我上厕所他都给我规定时间，我只要在厕所里面超过15分钟，那门就砸得震天响，我得先上完这一遍出来，然后回头我再进去，再重新再计时。有的时候在家里我上个厕所的时候，他出个声音，我都认为是他在喊我，我心里哆嗦。我这为啥管他上厕所呀？这个事情吧，主持人，我也让大家来评评理。我老公呢，每天早中晚3次是必须要上厕所的，而且一待呢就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。我感觉他其实并不是生理上的非要上厕所，他是在里面刷手机、刷抖音、看小姐姐们跳舞。我没有，就是在逃避对家庭的这样一种责任吧，或者是干活了。所以说我就给他规定时间。你说我逃避干活，我逃避什么了？所有的家务活都是我在干，擦桌子、抹地、扫地、收拾厨房、做饭、洗碗、洗衣服、换被褥、晒被褥，这些东西都是我干，我怎么就逃避了？这个细节能对上。刚才泼他一脸水，不就是因为他在沙发上睡着了，没刷碗去吗？对。那看来刷碗是他刷，没错。是，我承认，我承认我们家的家务活是我老公干的多一些，但是我感觉家庭生活不单单只是谁干活这一项来。不，这2件事啊，我们在说的是，你说他逃避家庭责任，对不对？对。他到底有没有逃避啊？没有，我生气的点是他在厕所里在看一些我不喜欢让他看的东西，刷小姐姐。不是，这事儿有证据吗？没有。我帮你问个问题吧，先生，你这是半个小时也好，1个钟头也罢，在里边是不是就想自己清静会儿，玩手机，干点自己想干的事儿？是，
妻子对丈夫是要求还是挺多的哈。那丈夫觉得他除了这些要求以外，对你好吗？我感觉他对我没有爱。我生着病也要干家务。有一次我晚上回来以后，我感觉浑身冷，然后我做好饭，我说我不吃了，我上床上躺一会儿。他也不问我什么缘由，然后他就只是直接领着孩子去吃饭去。他吃完饭了回来叫我们吃完了你去刷碗去。你跟他说一声，我浑身发冷。我说了不行，刷完那个碗我就像虚脱了一样，我躺床就不敢动了，但嘴里特别渴特别干，我就喊他，我一遍一遍的喊。后来过来，你干嘛？我说我喝口水，你给我倒杯水来。然后一会儿那给你，我一喝是凉的，我睁开眼一看，晒花的那种水，他端过来就给我喝了，我还长着病呢。咋回事啊？我们2个人呢，就是说他是在生活上属于比较细腻的那种，早晨起来要喝温水啦，生病的时候喝温水啦，或者是只喝纯净水啦。而我呢是在生活中属于大线条的人，我不管是什么水，我只要是口渴了，我端起杯子来就喝。也不可能是浇花的水你都喝吧？因为当时去给他拿水的时候，随手就拿了一个杯子过去嘛。不，咱换位思考，不知道那个是浇花的。你不觉得有点对不住你老公吗？有点对不住他。那你跟他解释道歉之类的了吗？当时解释了，他就是说我不爱他，对他关心的少。您觉得关心的多吗？我自认为我还是一个好妻子、好媳妇的。那不是你说一下你关心他的点好不好？举几个例子啊。你关心我，我10年没买过衣服了，您觉得他关心我多吗？关心他的点，我刚才想了想，我们每次打了仗以后呢，我会主动道歉，主动找台阶儿。一般呢，我们无数次的大大小小的打仗，不管是谁的对错，一般都是我主动给他道歉。我往你脸上泼碗凉水，然后我跟你道歉，然后我给你喝浇花的水，喝完了我再给你道歉。你觉得这时候我是不是已经挺欠揍的了？是啊。道歉这事儿不叫优点好吗？是，咱们说话做事讲道理，咱得。就是有的时候情绪上来吧，有点上头，没有控制住。那你说个正向的对他好的，比如他的事业呢，你支持吗？他对我什么都不支持。前几年那时候电商微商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也想去搞个副业，因为我工资比较少，所以说他就很强势。然后我就想找回点男人尊严，我也想学着别人干点电商微商，2000多块钱的入门费，就是不同意。2000块钱私房钱你都没有？2000多块钱从我这儿是笔巨款，太不容易了。老师，我这么跟您说，您相信我前些年的时候，我每个月零花钱是200，我还要吃饭，我还要修车、交电话费，我所有的事情都在这200块钱花。我的老公呢，他没有抽烟喝酒的这些习惯，单位上呢，早饭和午餐是管的。然后晚上回来呢，是从家里吃。他基本上比较节省，这点我认可。所以我当时感觉，别管是200也好，后来涨成300的零花钱，我感觉这1个月呢是足以可以负担的。300也是我斗争了好几年的结果。我对我自己也比较节省。更重要的原因呢是前几年，包括现在嘛，你给自己买衣服吗？很少，并不是说我节省他不节省我。更重要的原因呢是前些年呢，我们家里呢还房贷。我老公的这个想法呢，就想把这个房贷呢还个20-30年。就是细水长流嘛，慢慢的还。我是想呢，在1-2年之内就把房贷还清，后面的生活呢就更宽裕一点。在这个问题上呢，他就是感觉很不理解，所以确实是给他的零花钱在头2年非常的少。那人家攒不下私房钱，想干个这个自己的小生意，投个2000块钱，你咋就不能借他点呢？我原话是这么给他说的，不能让我为你的幼稚去买这2000块钱的这个错误。我感觉我的老公在这方面做事情欠考虑，不太成熟。有的时候只是朋友或者别人的一句话，我要去干微商，我要干什么项目，然后我感觉那是挣不到钱的。事实证明，也确实很多失败，所以这事儿也没干成呗。我最后我干了，借着别人钱，然后无论是从电商还是微商里边也挣了一点，慢慢的经过了大半年的时间还上了，然后也的确是没成。问题他从一开始他就否定我呀，他就说我不行，就干不成。我当时也是赌气，我就想干。我找了5个朋友借的钱，那还行，1个月200块钱还能交朋友，这朋友很明显不是什么酒肉朋友。哎，那孩子呢？当爸爸的会买点什么东西？你200块钱够吗？没有，就是因为这零花钱的事影响我和孩子的关系了。上次我就问过孩子，我和你妈妈，你感觉我们俩谁好？爸爸好。哎，我心里很高兴。我说妈妈呢？妈妈更好。我说为什么呀？他说妈妈给我买礼物，妈妈给我买玩具，妈妈给我买书，
妈妈什么东西都给我买，还领我去吃好吃的。爸爸没有钱。为什么这个你妻子啊，就把日子要过成这样苦哈哈？收入也应该不太低吧？也还可以，是吧？我的人生观和价值观是把这些零碎的这些小钱省下来，然后去买更有价值的东西。可是你能看到你老公因为这样不开心吗？他不是一点不让我开心，他是完全不让我开心，而且他省，只是说孩子是家里的希望，这个要用好点的。他是我们家的门面啊，他也不能省啊。那你是家里的啥？我不知道我是家里的什么，原来以为他是挣钱多，对吧？那个可能是因为觉得有那种优越感，是吧？可以俯视我。但是他现在辞职了，他也没工作了，也没收入了。我挣钱比他多，我回了家还是这个样。单女士，你为什么要辞职呢？因为前几年嘛，像好多地方也课也没法开，没法上，大家都能理解，所以呢，正好就在家里嘛，然后一直也就没再出门。所以不是辞职，是被辞职，是这意思吗？可以这么理解。更重要的原因呢，我感觉我们家现在该有的都有了，房子也有好几套，然后也不缺啥了。好几套，这就是我说的成功的点在这里。而且我的老公呢，只看到小的地方，并没有看到老婆的成就。成就是什么？说一说你的成就。我们结婚10几年嘛，差不多13年。你在我们当地呢，有三套房子，都是你们省吃这么俭用。对对，白手起家买的。而且到现在为止呢，贷款全部结清，就没有一点点负担。问题是你那3套房子让他高兴吗？有房子肯定是好啊，这是一个价值的体现。但是方面也不是我的名儿，这没关系，夫妻共同财产啊，这个咱们不担心。就是我问一下，你在儿子面前挨过骂吗？挨过呀，就是今年年初那时候正月里家庭聚会，本来说是我5点下班，但是当时突然有个急事儿，我就给他发了个信息，我说我6点到。我6点10分到的，进了包间之后，他就给我掉脸子，就不愿意，就生气，就质问我，守那么多人，不光是守着孩子。关键是呢，他说的这个10分钟，在我的认知里，10分钟能解决的事情，它就不叫大事儿，就不叫很着急的工作。还有另外一个生气的点呢，就是我一遍遍的给他打电话，他一遍遍的摁我的电话，然后亲朋好友都在一起，我也感觉非常没有面子。亲朋好友请的是谁？家里人。家里人，然后他进来，当时你说他的时候，就是儿子看着，儿子也在，哎，你是很生气的那种，大发雷霆，还是说偷偷背着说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是哪种？也没有背着，也没有很生气，就是正常的说出来。那这顿饭吃的愉快吗？没吃，他带着孩子走了。我问一下，谁家亲戚？老公家亲戚。是儿子的爷爷奶奶那边的，什么叔叔伯伯婶儿。对。我问一下，将来你儿子的儿媳妇儿跟你们一块儿吃饭的时候，把你儿子和你们扔在一屋里，为这10分钟扭头带着你孙子就走了，你什么感受？可能觉着媳妇在掉脸子嘛。你不觉得自己儿子窝囊吗？有点。哎，就你们这种状况哈，这么多不愉快的事儿，提到过，比如说过不下去了。有啊，就前几天周末，我带孩子出去玩，我带他在外边玩1天，特别累。回到家之后，我和儿子都躺沙发上，但是他从卧室里面出来了，就看我们俩往沙发一躺，四仰八叉的，就说你们起来去洗澡。我本来想着我说我休息一会儿我再去，他不知道哪阵风又抽了，就不行，现在立刻马上就给我起来脱衣服洗澡去。我也急了，我也觉得窝囊，我很憋屈，我直接就把他滚，我别过了，我们离婚吧。孩子当时吓哭了，他就哭着说：“爸妈不能离婚，爸妈不许离婚。”我心碎，我心疼，所以，我来咱栏目组呢，就是想。因为我还有半辈子的，我不能再这样活了。我是个男人，我也有自己的尊严。再这样活下去，我不是抑郁，我就可能会发疯。我也想享有我自己的人生精彩的一笔，我也想过得和别的家庭一样，很幸福、很美满、很温馨。妻子，这可丈夫是发自内心心底的呐喊啊，忍不了了，到头了。
那你对他还有感情吗？那是一定的。我感觉，我自认为，我们之间没有多大的毛病，而且我自认为呢，对你的表现在哪儿呢？今天是谁要来的？我来的诉求，我就是想让他改变，看看老师能不能开导他，能让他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能让他性格上发生改变，然后对我温柔一些，他不要再这么强势，不要把家里当做他自己什么的笼罩着。我感觉我就像在家里是一个木乃伊，什么都被他缠得紧紧的，但是只要把那绳绑着，就是让我去干活，就像提线木偶一样，什么都只听他指挥。我也想有自己的尊严，得到尊重。我问问咱们这对夫妻啊，你们怎么看待？其实我开始还是挺羡慕姐姐的，因为她能出去挣钱嘛。我也想出去挣钱，但是我老公不同意。这个大哥吧，我跟他也挺共情的，因为家务活嘛，我们家也是都扔给我。我感觉所有家活扔给一个人干嘛，肯定是干不完，也挺累。大哥可比你苦重，家务活干，钱也得赚。你看你老公笑呢，是吧？啊，你笑啥呢，先生？但他赚了钱没钱花。对，兄弟过成这样，那换做我的话，我肯定受不了，过不下去了就。这一对比，你觉得自己幸福吗？大同小异，差不多吧。哎呦，大同小异差不多，也不幸福啊。来听听我们老师给这个家庭有什么样的建议吧。我先说一下，因为可能我比较年轻啊，但是我也介绍一下我的状况。我也结婚了，我也有孩子，我老婆挺爱我的，反正对我挺好的。你挣钱多？我也不是，你挣钱多、啊，可能也有这个原因，但不全是啊。但是我觉得在这个社会上，应该就是男人挣钱多的话，可能就会不受委屈吧。如果女人挣钱多的话，可能男人就会受委屈。可能我遇到很多家庭都是这样的。但是也没必要说像您这么委屈啊，就是一会儿这个把水泼脸上，一会儿因为递个水什么的就要吵一架，打呼噜什么，我觉得都不是问题，因为我爸我妈也打呼噜，然后也把我养这么大，也挺好的呀。只不过就是互相的理解一下吧，互相的包容一下。可能在这位姐姐来讲，她是比较强势的心理，她觉得我能跟你过，给你生个孩子都已经挺给你面子了，就是在我听来是这样的啊。如果作为一个男人来讲的话，您呢就是没有太多的男人的魅力，我觉得还是没有足够征服他。平时生活当中啊，爷们儿一点也挺好的。你们这个家庭不对呀，它不是以爱情为基础的。你从一开始你就没有找一个自己会爱上的人。这有刚才小白老师说的一样，就是这个男生你从来没有征服过他，就他没有爱上过你。反正我是这么感受的。因为很简单，爱它有一个很明显的先决条件，叫心疼。就是你这个男人在生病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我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心疼你，但你实际上是一点都没有的。第二个，你对他是有敌意的。敌意是什么？敌意是你们不是一个阵营。包括是他迟到10分钟，迟到10分钟这件事情，就算你今天你是一个教练，你是一个训练师，你的学生迟到10分钟，你可能会不高兴，但你肯定不会转身就走。你转身就走是因为跟他产生了一种巨大的敌对性，所以你和他之间没有情感链接。刚才他说你们儿子说了一句爸爸好但妈妈更好，我心里面是很难受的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这个孩子那么小已经学会了生存法则，他知道在这个家里面谁是支配者，我必须要取悦和讨好这个支配者，哪怕这个人不在我身边我也得这么说。你想你这个小孩那么小就已经要为生存而战了，多可怕。所以我经常说有的时候我们要理解一件事啊，就是我们努力奋斗努力赚钱，我们拼命买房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们的目的不是为了让自己有更多的房和更多的钱，否则的话就像你一样，你会变成一个效率怪物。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就是个效率怪物。什么是效率怪物？我只做对的事情，错的事情哪怕是能够让别人开心我也不做。这陆琪老师真的是深入浅出的剖析了你们家庭现在的现状。我不知道妻子你听进去了没有啊？我觉得这位女士太太，我觉得你在作茧自缚。其实你是遇到了一个适合你的好男人的，但你从一开始你就给自己背上了一个壳，造上了一个茧。我相信你也是有感情需求的，
你也是需要别人爱你，也想要爱别人的，但是你就把自己囚禁在了眼前的那么一点点利益也好，你所谓的成就也罢，你忽略了特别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我们每一天都要过开心，每天开心，这一生才开心。结婚10几年了，不和老公同床共枕，所以你把你开心的日子，还有你老公开心的日子，你们这个家庭开心的日子，生生的给阻断了。你说我们现在没有能力开心，对吧？我们1个月就挣2000，咱勒紧裤腰带，老公我就给你200啊，咱咬咬牙把日子挺过去，孩子大了，那没毛病，是吧？那这200我相信也能开心。你家是这样的生活吗？3套房子换不来每天你老公脸上的一个笑容。他做工具人做太久了，他要反抗的，因为他是个活生生的人，他有情感需求，他有喜怒哀乐的自己的情绪的起伏，对吧？如果你还继续往你们这个家庭身上再去缠这些茧啊丝啊绑着你们，他就要破茧重生了。所以我觉得你要自己给自己敲响警钟了，否则最后老了以后啊，现在你们才40多岁，你老公要破茧重生了，那以后他可有的是快乐日子啊！我跟你说，人家现在有工作，哎，你偷笑呢？哎呀，哈哈哈。当然他没二心，他是想跟你好好过日子，他只是希望你们40岁以后，对吧？咱们也进入中年阶段了，调整一个方式，原始积累也有了，咱把每一天开心的日子过起来，咱把咱俩之间的爱捡起来。所以我给你们建议，第一件事儿，带老公去把他打呼噜这个事情去医院解决一下，带呼吸机做手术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现在的医学一定能解决。你们回到一张床上睡觉，才是你们以后幸福生活的开始。你要说咱还分着床睡，我不管你这打呼噜过不好，我就这么简单一个建议，从真正成为亲密关系那一刻，你们才奔着开心和幸福去了，好吧？2位呢，生活呢也这么多年了，该习惯的都习惯了。但是我就想跟2位说啊，一个10岁的小朋友，他每天看着自己的爸爸妈妈是什么样子，他已经看了10年，他已经觉得爸爸妈妈是什么样子，这就是天经地义的。我学了10年，我学不会，所以回去之后，咱们怎么让儿子明白，以后如果有一个女孩子，她觉得爱你，前提是他是不是得尊重你的家人、你的亲人？要不然这个爱字从何谈起？你的儿子曾经目睹自己的妈妈是怎么当着自己爸爸的兄弟姐妹，甚至当着自己的爷爷奶奶，把自己的爸爸骂了一遍，骂完之后拉着我就走了。你儿子会觉得，哦，这也叫爱情，这样的夫妻成立的。我妈妈当时就是这么对我爸爸、对我爷爷奶奶、对我叔叔婶婶的。我的妻子将来如果不给我面子，挺正常的。你的儿子10年，他觉得天经地义。一个男人在家里可以每个月赚钱养家，但是1分零花没有。你的儿子已经学会10年了啊，天经地义。家里家务我做，家里钱我赚，家里骂我挨，家里面子我没有。所以如果有一天你看到一个女孩把你儿子放在马路牙子上，指着他的鼻子像训奴才一样训他，你儿子在那儿听着，他连还嘴都不还的时候，这位宝妈请你不要奇怪。我们能怎么做呢？比如说我们回去之后能不能拉着儿子的手说一说他爸爸有什么长处？你看啊，妈妈当初赚钱比爸爸多啊，您说？我有一个事情，不是鞋实在是不舒服，能稍微打断一下，把鞋脱了吧？啊，没关系。我对不起，我实在站不住了。大家注意啊，我们这位宝妈，她说我的鞋实在不舒服，我能不能换个鞋？她突然之间第一反应伸手伸给谁？老公。她把手伸给她丈夫，那意思你扶我。老公立刻屁颠屁颠上来。所以你觉得这么多年10多年了，你觉得这老公一点靠不住吗？没有，很靠谱。你站不住的时候，第一个伸手，你往他那儿伸，是吧？所以这些能不能跟自己儿子说一说？就是你要跟儿子说，你就比如说现在妈妈不赚钱了，但是呢，你的爸爸每天在家里依然是和颜悦色，依然是出去工作赚钱，回到家里做家务。
所以我们应该谢谢你的父亲，咱们这个家应该谢谢他。你爸爸每天赚钱都交给妈妈，妈妈有时候做的不对，比如说妈妈没有尊重爸爸的家人，这是妈妈做的不对的地方。以后如果有一个女人声称爱你，但是她这么做，你也不要跟她走入婚姻。可以跟儿子这么说吗？因为我担心你们的孩子成长，在你们这个家庭当中，他很难建立正确的婚姻观，好吗？这是我的建议啊。单女士，你爱你老公吗？那是一定的，非常爱。对，我也认可，但是他的爱表达方式错了。他们肯定是有感情。对对对，我觉得你爱到这个男人极致的时候，你就会产生了什么？怕，你特别怕失去的。以前还好，以前你的工资是他的2倍，你有一个借口是可以我这么去管理你，你得听我的。但现在你更慌了，你怕失去了对他的掌控，所以你把重心转在了孩子身上，你用抓住孩子的心抓住老公，你一定要在他身上找到一个毛病一个问题，抓在手里。以前是工资少还打呼噜，所以你把他描绘的一无是处，你甚至于你用造成这个假象，你来让自己更安全，但是错了，因为你老公心里是被伤害的。所以说一定要多去用正确的方式表达，这样对孩子对你们都是有好处的，好不好？